哎，千灵，顾总还没走啊？啊，我车就在那儿，我送你啊。 好啊，苏正，走吧，走了。好，走。大晚上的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去夜跑。鬼鬼祟祟，狡诈。藏什么呢？哎，什么见不得人的东西呢？ 对了，刚才小麻花找你了，难道他知道我是校草了？